不管你今天是走国还是汉奸，只要你还是一个人，这个良心债你就推不掉。你说的这些都是事实，可这都是他们一厢情愿，与我无关。我实在是走投无路了。我求求你和楚天，就算救不了丰收，至少把孩子救下来，我可以把他养大。我求求你，为了死去的虎子，也给自己积点阴德。英雄和罪人只有一步之遥，看你自己如何选择。韩淑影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，看在我丈夫的份上，我不跟你计较。没想到你追上门来了，我看你救人是假，勾引人是真。我告诉你，天底下男人多了去了，没必要一棵树上吊死。我不管他是谁的丈夫，我只知道他曾经是上海守备营的营长。何楚天，上有天下有地，你摸着自己的良心，我只要你一句话，丰收你救还是不救？跟我叫板是吧？何楚天，我问你，走还是不走？韩淑影，你回去吧，我什么都帮不了他们，我能做的就是明年我给他们多烧几炷香。刘姨，赶他走，我再也不要看见他。开车。何楚天，我诅咒你下地狱。对不起，我只能这么做。我对不起我母亲，我对不起淑影，对不起虎子，对不起丰收。小姐，你还是走吧，不是先生不帮你，他们真的没有这个能力啊。天兄，我正晚场找你呢。霍兄，你今天来得够早的呀，今天的酒会如此热闹，这比往年可绚烂多了。商人的嗅觉是最灵敏的，尤其呢是上海的商人。此话怎讲啊，经过长达半年的整合，汪政府终于粉墨登场了。今天来了不少新上任的官员，说好听点，他们是来交朋友的，说的实在点呢，他们就是来抱大腿的。哦，也难得武藤吉夫啊出来一次。他可算今晚最粗的大腿了吧。淑影，神父，我绝望的时候只能来您这儿求助了。默默已经跟我说了，坦白地说，我们救不了丰收。
我想试一试，让你们见上最后一面。 这个世上多苦多难的女子，丰收就要到你手上。我不知道你喜欢什么颜色，就多拿了几件，让你自己挑。这件我要这件红色的。元宝虎子说，等杀完十个日本人，就带我回老家。 风风光光的按老规矩办场婚礼，告诉乡里乡亲，我们老常家还有后人。为什么不能再等等？孩子马上就要出世了，那个畜生第二天就要回日本。虎子死了以后，我一直要着饭找他，找了快大半年了，我绝对不能让他就这么滚回日本。他欠下的债一定得还。 我必须把他的狗命留在中国。这半年一直在要饭，你为什么不来找我呢？我终究是要杀人的，我不能找任何人，我不能连累你们。可是我什么都帮不了你。 我甚至不能帮你留住这个孩子，舒云姐，你已经为我做了很多了。这些天啊，我天天都跟他说话，我相信他一点都不害怕，跟他爸爸一样勇敢。与其生下一个没爹没娘的孩子，还不如我们一家三口一起当鬼呢。当鬼也要杀死那帮日本人。 姐，你别哭。对了，昨天我梦见虎子了，他说他会来接我们的。我想穿着这件衣服去见他，帮我换上好吗？肚子有点大。舒英姐，你看我这样子像新娘子吗？虎子不会笑话我吧？对不起，我现在觉得特别恨我自己，我救不了你。
姐，我跟虎子三七年就该死了，老天爷让我们多活了几年，多杀了几个鬼子，值了，真的，我们无怨无悔，我们可以挺着胸上天堂了。不是那个需要人保护的奴差棒了，你现在比我勇敢，死人见多了，也没什么可怕的。姐，明天会去送我们吗？这可是世界上顶级红酒，你不喝可就浪费了。我不胜酒力，有点喝多了。怎么样，最近啊？何先生好像有心事，也许我能猜到一点。韩淑影去找你了，对吧？既然你现在还在这里，说明你拒绝了他。是你让韩淑影来找我的。你路子那么野，军商两界没有你塞不进去的钱。即使你救不了那个女人，你拖个一个月，等她生了孩子再处决，这点你是做得到的。有些事情是钱解决不了的。你没试过你怎么知道呢？朱颖恨就恨在你连试的机会都不给她。你三番两次的让韩淑颖来找我，你什么意思？来，如果你帮他，我就抓住了你的把柄；如果你拒绝，他就恨你一辈子。武藤浩司，你就是一只丧心病狂的狗。如果不是在这种地方，信不信我废了你？你没资格说我。以前我特别讨厌看镜子，因为镜子里有一个让我特别讨厌的人。可我见到你之后，我就释怀了，因为你比我更不堪，更卑鄙。何先生，你就是一个地地道道的伪君子。你可以一次性的背叛信仰，背叛良心，背叛爱人，背叛你自己。你找死！失陪一下，你小子什么意思？干什么呢？没喝几杯就醉了。武藤先生，对不起，我先生有酒胆没酒量，您不要跟他一般见识啊。酒桌无大小，我不跟他见识。不过何太太，我要恭喜你啊，你嫁了一个好男人。什么呀，好香啊！这是什么呀？啊，拿去擦吧，山里风大，皮肤会干的。擦完这个香香的，可好闻了。好香啊，好香啊！这什么东西啊？大家都先停下，我们开个班会。我们有些学员啊，身上大小姐习气太重，充满了娇娇二气。别有些学员有些学员的了，今天不就是开我的专场批斗会吗？来吧，开始吧。也好，不过我想先纠正一下，这不是批斗会，是批评与自我批评会。嗯，好了，我接着往下说。谢若雪，干农活嫌太阳晒，浇粪又嫌粪臭。下课后从来不参与集体讨论，
与同学关系淡漠。我就说这些，还有什么大家补充？嗯，怎么都不发言啊？我们要本着实事求是的态度，帮助战友改正缺点和错误，这才是真正的战友情。那我说两句，谢若雪都是最后一个起床，早上还要擦香香、画眉毛，她还经常去教导员宿舍开小灶，作风不正。嗯，谢若雪，听了大家的意见，你有什么想法可以说出来，有则改之，无则加勉。我看你们不是说的挺欢的吗？来，接着说吧。你有什么想法也可以说出来。与其虚虚实实这一套啊，我还不如不说。谁让你虚假了？你心里怎么想的就怎么说。战友之间就是要听到最真诚的声音。好，那我就说实话了啊。我来这儿就是为了跟我丈夫团聚的，他吃了很多苦，我就是来照顾他生活的。至于你们说我画眉毛、弄头发，这有问题吗？女为悦己者容啊。再说了，谁规定抗日的队伍里边只许邋遢不许美了？谁规定的啊？原来如此，你参加新四军根本就不是为了抗日。也是，你大小姐出身，哪里会有国破家亡的体会，更不会有流离失所的感受。怪不得当初在上海还梦想着去当电影明星呢。你放屁！别以为看了几本书就在我面前说豪言壮语，你算老几啊？给我扣帽子！我告诉你们，我吃过的苦比你们通通加起来都多。说我不知道国破家亡的滋味，我爹是被日本人杀的，我家被日本人占领了，我从一个千金大小姐一夜之间变成一个要饭的，这些你们都经历过吗？我差点在上海大轰炸的时候被炸死，是我姐，我姐在死人堆里边把我挖出来的。我知道你不喜欢我，处处针对我，美其名说什么互帮互助，还让大家一起孤立我。好，这儿容不下我，我走。谢若雪，你回来。若雪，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来来来，快坐。他们都欺负我，还非得让我说实话。我说实话吧，他们又开始批斗我。总之，我只要跟他们不一样，他们就看我不顺眼，处处找我麻烦。多大点事啊，至于气成这样吗？你好歹也是个准战士了。准战士怎么了？我还是谢若雪啊，高兴了就笑，委屈了就哭。别人打我一巴掌，我还是要还回去的。女孩多的地方是非就多，哈，很正常，多些沟通就好了。来，喝茶。我都不理他们了，他们还在那一个劲儿的说，一顶帽子一顶帽子往我头上扣。那个小玉队长简直就是一个小一号的王江南，连说话腔调都一模一样。对不起啊，我不是有意提的。没事。你冷静一下吧，一会儿我送你回去。回去？我不，我被子都抱过来了，怎么可能回去啊？从今往后我就在这儿注定了，谁爱说就让他说去，管他们说什么呢。我真拿你没办法了。好了，不说了，你先睡吧。哎，那你呢？我再写点东西。
轩，我肚子疼。怎么了？不舒服吗？文轩，我肚子疼，你帮我揉揉吧。为什么会是王嘉南？嘉南，他是因为我死的，那一刻我永远也忘不了。你爱他吗？不，我知道那不是爱。可那件事情，它就像巨石一样，一直压在我的胸口。每当我闭上眼睛，就好像能看见它一样。你心里总是装着别人，从来就没有我的位置。我已经很努力了，我做了我所能做的所有的一切，可始终得不到你的回应，哪怕是一丁点儿。若雪，我真的不是有意的。那一刻，嘉南他就出现了，我也无法控制。我明白了，可能是我做的还不够多。只有我为你去死，你才会记得我吧。
杀人犯丰收，为抢劫财物杀害日本合法商人，手段残忍，罪大恶极，不可饶恕。此罪犯曾伙同丈夫长虎杀人越货，身负十余起血债。长虎于半年前因抢劫杀人罪已被正法，其妻一直在逃。此次罪犯再度作案，被我等一举擒获，经日本治安总部审理，判处罪犯死刑。为震慑、警示其他不法分子，罪犯枪决后，其家人及亲友三日内不得收尸。手を失敬しろ。仕方用意。弾を込めろ。是
手，我就来见你了。罗少死了，我想见你一面。好。你告诉过我，钥匙就在门口的花盆里。昨天晚上的事。不提昨天晚上的事儿，我只想找个人喝点酒。坐。印象里我俩都没好好吃过一顿饭，认识不久就开战了，后来你就死了。再后来，我们就成了陌路。凤收走了，走得很壮烈，全上海的人都在为他送行。我觉得虎子一定来接他了，因为在凤收的眼里，看到了满满的幸福。他们一家三口终于团聚了。这一杯敬他们，庆祝他们早日脱离人间疾苦，迈进了天堂的大门。你欠他们这么多，这辈子都还不清。这辈子还不了，那就下辈子还吧。你拿什么还？我拿我的命还。你的命一分钱不值，就像一张过了期的旧报纸，所有的荣耀都已经烟消云散。你就不怕我在酒里下毒吗？你今天啊，给我喝什么我都喝。我原本以为遇到你是老天给我的恩赐，我终于找到一个归宿，可以不再漂泊，这是多么幸福的一件事情。可是后来老天爷又把你带走了，也带走了我的心。你是我的英雄，我觉得把心交给你是无比的骄傲。可后来一切都变了，就像这个世界一样，黑白颠倒，人鬼不分。我就像做了一场梦，
醒来以后，我发现我依然在漂泊，而且比以前更无助。这些年，好多人都走了，老杰克，胡子，小坤，丰收，还有他们未出世的孩子，每一个都走得那么匆忙。连一声道别都说不了。我有时候其实特别希望能跟他们一起离开，离开这个开满魔芋花的世界。魔芋花你知道吗？我知道。魔芋花，打过仗的人都知道这个魔芋花啊。哎，这魔芋花啊，它的学名叫阴阳花，对不对？魔芋花盛开在人间，可地下全部都是死人。那一朵蓝色的、粉色的，一朵朵小花，你看它的花开在阳间，可它的根呢，却扎在了地府。它是靠一种邪恶的力量在生长。上海就是一朵巨大的魔芋花，嗯，一朵开在石堆上的魔芋花，嗯，虽然灿烂耀眼。我对不起很多人，我对不起我母亲，我对不起你，我对不起虎子，我对不起丰收。我就铁了心的恨你。我真的是比谁都恨我自己，啊。知道，你今天啊是来要我的命的，啊！你不但带了酒，啊，你还带了刀。那你为什么还来？我告诉你啊，我何楚天的命，只能你来索。拿着。这玩意儿你熟，啊？你忘了？也是我教你的，啊？你会的，来，来，哎，小方针儿，你醉了。只能你来拿，开枪啊！开枪啊！生命归还，拨开硝烟离
开无名，岁月会记得曾走过的背影。在时光里重逢，终究梦已无凭。日出是坏了曾经，前路灯光阑珊，看纷纷的花瓣盛开在天地间。